美国是世界上生物军事活动最多的国家，也是唯一拒绝接受核查的国家。国际社会对此早有严重关切。遗憾的是，美方除了空喊几句口号，迄今没有做出有意义的澄清。不仅如此，美方还继续独家反对旨在建立核查机制的多边谈判，从根本上关闭了解决遵约问题的大门。在国家安全领域，美国历来言必称遵约，动辄要求别国接受核查。为什么在生物安全问题上，美国对本国的遵约情况却讳莫如深呢？美国到底有什么不可告人的秘密呢？国际社会不会接受这种美式双重标准，更不会坐视美国在事关国际和平与安全的问题上置身法外。中方支持国际社会以严肃公正的态度继续对美国遵约问题开展审议，以切实维护公约的权威性和有效性。我们再次敦促美方切实履行国际义务，对其在境内外开展的所有生物军事活动作出全面澄清，接受核查，停止阻挠国际社会加强生物安全治理体系和法律体系的努力。